原来开宝马七系也会为情所困。这位从广州荔湾区来找我维修减震的车主，起因是他的大学女友要出国发展了，前一天来跟他告别，得知女友3天后的机票。当车主送他最后一次，车主接受不了。正当想开车去找个小酒馆买醉一夜时，路上经过减速带，减震趴窝了，车主欲哭无泪，真是麻绳专挑细处断。偏偏这个时候车出问题了，给 4S 店打电话时，想到起步都要3天的维修周期，又崩溃了。于是在网上搜索最快的方法，就找到了我们。确定好维修方案后，一大早就开车过来了。我们了解后，也是为车主感到心酸，只能使用我们最好的维修，帮助车主送这个女孩最舒适的一程。最后也祝大家有情人终成眷属。视频制作不易，给我们点个赞鼓励一下吧。如果是你，会选择跟女友一起出国吗？